我们把服务器买好之后呢，服务器的话，它是运行代码的一个载体，必须得有服务器啊，这个是大前提。那么有了服务器之后，例如像我们这块呢，看百度，那么会输入百度点 com，输入这个域名，那么这个域名呢，是你访问这个项目的一个方式啊。所以域名的话，这是我们第二个要考虑的事项啊，光有服务器还不够，还要有域名，还要有域名。那么域名的话，就是我们接下来要考虑的了啊，购买域名。购买域名呢，同样呢，也可以呢，在阿里的这个产品大全里面去找啊，阿里的产品还是比较全的。产品，找域名，域名与网站，域名注册啊，域名注册，选择域名注册。那么域名注册这个服务呢？其实不是阿里自身的啊，是旺旺提供的。但是旺旺呢，阿里有钱，旺旺已经被收了。所以现在你打开的这个网站的话啊，其实是旺旺点阿里云点 com 啊，是旺旺的啊，叫 3w 点 net 点 cn 啊。对，被阿里给收了，大概在12年、13年那个时候收的，收的时间比较长了啊，5、6年了已经。啊，第一个选项啊。哎，在我们这个首页产品中啊，找到域名注册啊，在这里面点域名注册。那找到域名注册之后呢，会打开这个界面。那么在这个界面里面的话，我们需要去有一个输入框去我们去输。他说注册域名前先查询输入域名如万网。为什么要去做这个查询操作呢？因为域名注册呢，它分为先来后到，不是说你想注册一个域名你就能用的。啊，我看百度这个域名价值挺高的，哎，我想注册一个百度点 com，这个就不用想了啊。那么域名的话，它有个有效期，有效期呢是1到10年，一个域名最长的年限是10年。那么在百度这个域名到期之前，任何人都不能去注册，哎，任何人都不能注册。对，后面人家可能考虑续费呀，是吧？所以就等着吧，等着那一天，哪一天万一他想不起来就续费了。啊，你可以去捡个漏啊，但是这种可能性毕竟小小啊，很小很小很小啊，它这个市场价值太高了，哎，我们有一些这个域名估价的这么一些域名估价的这些网站啊，其实可以去看一下啊，比如说，哎，我看 QQ 点 com 这个域名不错，是吧？来估一下多少钱。这已经是无法用数字来表示的了啊，所以是巨大。百度也是巨大。啊，那我后面随便加一串字符，你看那域名多大？是吧？啊，这个域名肯定是时间越长越值钱，越有名越值钱，世界第一的谷歌。肯定巨大呀，啊，肯定是巨大啊，哎，那像我有一个域名叫 28sjw.com，这个域名多大？小于500，小于500是吧？啊，所以这个价值的话还是比较大啊。这域名的东西呢，它是一个，还是比较值钱的。输入万网点 com 嘛，这个价值也挺大的啊。所以呢，注册域名不是随便注册的，首先得确保这个域名是能注册，因此呢，我们需要去先输入一个域名啊。那这里面的话，我们来输入一个运维看看啊，但凡是一个词的这个域名，就基本上已经注册不到了。咱们可以查一下看看。那这里面呢，来输入你想注册的一个域名，只需要输中间的 3w 中间的那一部分啊，3w 什么什么点 com 什么的，只要输中间的这块就行了啊，后缀不需要去输。然后点击查域名，点击查域名。啊，域名注册啊，得先查看是否可以注册啊，先输入想要注册域名，然后呢点查域名。那么现在的话，它就会给我们列出一个列表，告诉我们哪一些域名已经注册，哪些域名可以注册啊。重试一下，以下的这个域名呢是表示这个域名被别人注册了，但是别人现在在卖这个域名，你如果想买也可以，那就跟人家协商，这叫议价啊。那么溢价域名的话，这个溢价域名是指这个域名它的这个组成比较好，
会比正常的域名要贵一点点。发上去看看，溢价域名比普通域名更有价值啊，8497。那么其他的域名更多的15的，哎，已显示全部了啊。那么还有一些短的域名其实都没有被注册，哎，比如说我们输一个 Linux 看看啊，溢价域名7万多，这个没有被注册，这个是没有被注册，但是由于这个词太好了，知名度太高了，所以卖的贵一点。这就和这个手机号卖靓号一样啊，号越好它就越贵，虽然它是一个手机号啊，这个的话很便宜，为什么很便宜？但是你买不了，政府机构的，你要买可以啊，提供资料啊，其实这个也算是白金词，但是他为什么不敢要那么贵？你也不看谁用的，是不是？政府用的，他敢收那么贵的钱吗？啊？所以政府的域名基本上是稳定价格，一般是100块钱一年，价格比较稳定啊。即使这个词再好，也没办法，因为常人没有办法注册。嗯，其他你看价格都比较贵啊。那么还有更短一点的，啊，像我们这个新浪啊，这个新浪用的这个叫 t.cn 这个价值也挺高的，但是这里面又溢价域名。这是中文域名啊，中文的域名的价值稍微低一点，中文的域名价值稍微低一点，86万，3万多，86万啊，所以价值还是比较大的啊。以前呢，其实说实话挺后悔的，之前上学的时候根本就不知道域名这么值钱，要知道这么值钱的话，抢几个两位的域名，不要多，两位的域名就够了。注册个20-30个，你就这辈子不用干活了。他会涨钱。之前不会卖这么贵，之前域名都没人注册的，在00几年那个时间点都没有人注册的，因为那时候互联网的话没有像现在这么火，所以你看现在这个域名多贵啊，包括之前那个叫那个游泳的是那谁呀、啊？叫宁什么来着？宁泽涛是吧？哎，宁泽涛当时拿了那个拿奖之后，当天。就有人把宁泽涛点 com 给注册了，然后卖出了很贵的价格，啊，然后还有这个域名，这个域名在卖，至于能卖多少钱，你可以找他协商，啊，这一看就是中国人注册的，习大大点 com，这个价格肯定是挺贵的啊，域名注册先。搜索一下啊，咱那找一个稍微不贵的域名吧，这么贵域名买不起啊。域名免费的就不用想了啊，没有免费域名，有可以啊，我给你一个二级域名啊，所谓二级域名就是类似于这个，就是二级的，就是前面这个不是3W 的啊，可以啊，然后这个 Linux 123，哎，还挺好的，价格便宜，还都没注册，以前还有1块钱的域名呢啊。还有1块钱的域名，就我们选择一个价格稍微便宜点的吧。哎，7块，哎，可以啊。但是我这地方只是为了演示这个流程，所以这个价格我不在意啊。但是以后呢，如果说各位再去公司给公司买域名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，不是买贵的啊。你如果买贵的也行，给公司买的域名，我们一般有个选择，会选择点 com 的，尽量选择点 com 的，其次是 cn 的。最后是点 net 的，再往后就是其他域名，这是第一个依据。第二个依据就是，因为域名国内给公司买的域名基本上都需要备案，这里面列出的域名并不是所有的域名都能备案，并不是所有的域名都能备案。比如说像是 design 呐、啊、这些域名呢，待会儿就备不了案，它会有提示的啊。我们这一块呢，我们先选择一个7块钱的啊，选这个 set 的，还有6块的在哪儿？啊，在这儿啊，XYZ 啊，XYZ。行，那这边已经加过来了啊，他注意说明啊，人家给你说明了，不能在北京备案，别的地方可能可以，各个地方不一样啊，它是以省为单位的啊，不同地方政策不一样，北京备不了案，北京呢一般的国别域名都备不了案，
所以国别域名就是像点 ca 这种形式就是国别域名，但是中国的国别域名肯定是能备案的啊，像这个 xyz 啊、shop 呀、fun 啊、tag 呀、啊、这些域名在北京通通备不了案。com 可以备案啊，com 可以啊，co.com、net 这些常见的域名是可以备案的，其他的呢在北京备不了案啊。当然这个呢我只是演示，我不备案啊，备案的话还得花半个月时间啊，所以点击立即购买就可以了啊。将它呢加入到我们的购物车，选择需要的，点击加入，然后呢在这边呢就能看到了，最后呢点击立即结算，选择需要的域名啊，选择需要的域名，6块钱一年啊，选择需要的域名选好了之后呢，接下来的话。买几个草房就好了，哎，这个感慨的确是这样的。现在这个域名基本上，你想注册一个两位的域名，少了几万，你根本就买不下来。以前域名多的是没人要。点结算，点结算之后呢，后面就是全订单了。然后这边呢，他会告诉我们一大串，那一大串呢，看一下啊，他用特殊字体给标了，咱们就读一下吧。域名属于即时性产品，最终以最终付款为准，意思就是。像刚才这个 Linux 一二三呢，我们都好几个人看好了，对吧？那我现在已经加入到购物车了，但是我还没有付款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如果说有同学在下面抢着把钱付了，那这个域名就是他的了，不是我的了啊。谁先付钱就是谁的。然后根据这个工信部的规定呢，啊，后面的话，有些域名不能备案，他说了，说建议呢先注册保护。所谓注册保护呢，就是这个域名你现在可能用不了，因为备不了案嘛，你可能用不了。但是你为了商标，你可以把它先注册了啊，可以先注册啊。比如说以前呢有一个后缀域名叫 SB 后缀，SB 后缀域名。至于这个 SB 后缀域名呢是哪个国家的呢，就咱看一下吧。所罗门群岛，这个 SB 这个词呢在中国呢不是什么好的含义，是吧？但是。虽然它这个词不很好，并且在国内备不了案，因为它属于国别域名嘛，所罗门群岛的这个国别域名，在中国备不了案。但是这个域名一放出来之后，百度和谷歌这类大公司就已经把这个域名注册了，分别注册了百度点 SB，然后还有谷歌点 SB 都已经抢着注册了。他们为什么要注册呢？一个是为了保护自己的商标，百度域名嘛。另外一个就是防止这个域名被竞争对手给注册了。比如说以前有这么个梗，在百度上搜这个 SB，第一个是谷歌；去谷歌上搜第一个 SB 是百度。啊，就是这个意思啊，就是防止互相这个辱骂啊。所以一般像出这类域名的话，我们会先去把这个域名给注册了，啊，注册保护啊。然后后面呢，这个的话，他说了一堆这些域名的话，必须要去进行实名认证。实名认证注意，实名认证不等于备案，实名认证和备案是两码事啊。实名认证也比较简单，你只需要传一个你的身份证正反面就可以了啊。这些域名常见的域名必须要去传这个身份证。然后后面这一串域名，这么一串，这些域名无法进行网站备案，人家很明确的告诉你了，无法进行网站备案。然后这些域名不能在北京备案。哎，那你看一下我们这个 SITE 是不是在不能备案的网站里面呢？啊，所以这个域名肯定是不能备案的啊。我们是 XYZ 啊，XYZ 是不是两个都在啊？哎，全国不能备案，北京不能备案，那就不用想了，备不了案啊。备案呢？备案是干嘛？就相当于你去酒店开房，你得先去登记身份证。啊，必须先得去。注册一下啊，这个意思。然后后面呢，就是说后面这些呢，就是说如果用中文域名冠以中国国家、中华、全国等字样的，这个是需要去交资料的啊，一般人不能注册啊。后面的话就不用看了。行，那这块的话选择年限，年限呢最长域名注册年限是10年，这个不是阿里规定的，也不是其他公司规定的，是域名注册局就这么规定的，全球所有的域名都一样，最长有效期就是10年。那么如果说我现在买了5年，它已经过了3年了，那么是不是还有2年呢？那你在续费的时候最多就只能续费8年，就是有效期结束时候到现在最多就10年，不会太长的啊。这个咱选1年就够了，6块钱
后面的这些东西的话就不用管了，哎，后面这个呢它是搭售的，一盒一剂卖服务器的，啊，服务器咱已经买了，所以这个咱就不用勾了啊，你再勾的话服务器还得付钱，不是服务器免费送的啊，不免费送。然后域名持有者这一块，域名持有者呢需要去，你要买这个域名，你得登记一下你是谁，谁买的，你的个人联系信息，所有的一些资料都需要去登记。那么登记的时候呢，分为个人和企业。个人和企业这一块的话，怎么去选？如果是给自己买的，一定选个人；给公司买的，一定选公司。给公司买的域名千万不要选个人啊！万一哪一天你这离职不干了，这个域名你就可以带走了。你可以带走了，公司肯定不干，到时候是要辞官司的啊！所以这个地方你就选择这个个人就行了，个人就选个人，给公司买的选公司，一定不要选错。选择个人，选择个人之后呢，他这地方呢会列出来这个信息。当然我这个信息呢，因为以前也买过域名了，所以他这地方有我的个人信息。如果没有的话，你可以选择创建新的信息模板，要求我们填哪些东西，填你的名字、地址、邮编、联系电话、邮箱这一堆东西，填完之后点确定。当然这些东西填完之后呢，有同学怕说，那个我填完了之后，到时候不就泄露我的信息了吗？没关系啊，这地方有这么个东西，免费开启隐私保护。那么开启之后，别人是看不到这些信息的，所以放心的勾没有关系啊，勾上，哎，然后免费开启就行了，这个东西不收费啊。好，这边的话，选择，这边选择。那么选好之后呢，后面呢就有个优惠券，优惠券的话一般是没有优惠券的啊，如果有优惠券，把优惠券往里一输，最后呢点击立即购买，后面就是付钱的步骤。确认，哎，购买信息，确认好之后的话，后面就是付钱了。这边还有个协议要同意一下啊，他把这个协议放到最下面去了，容易看不到。立即购买。啊，这一块的话，这一块这个钱呢，啊，还是可以用余额来付的啊，啊，余额立即支付就行了。好，支付成功啊，那么购买一年，那域名的话，购买之后你就会立即收到短信，你就会立即收到短信啊。进入这个控台，在控台这里面呢，我们就能够看到这个界面了。那这以前我买了一堆域名。基本上都已经过期了，啊，基本上都已经过期了。好使吗？涨价了吗？没涨价啊，已经快没啥用了。啊，这个域名的话就是我们刚才买的域名，域名在哪看呢？在左侧的这个列表里面找到域名这一项，有个域名列表，这个域名就是我们刚购买的这个域名，刚购买的这个名啊 ，Linux 123。这个审核过程的话应该是比较快的啊，不需要太长时间，我来刷新一下啊，看它好没好。啊，先不用管它了。购买之后，就可以呢，在这个后台控制面板中，哎，去查看域名的一个情况啊。在后期呢，域名到期的时候呢，都会有提示的啊。只要没到期的话，这个域名我们就可以一直用了。啊，需要注意一个细节问题啊。那万一这个域名你想用，结果哪一天呢，没注意到期了？哎，比如说这个域名 ，HM03TOP 这个域名，这个是没到期的，你正常续费，价格还是原价。哎，那万一这个域名已经过期了啊，这个时候你再赎回，看看这个价格多少钱。嗯，一年的价格1500，因为这个时候你的域名本身就已经过期了，过期了相当于这个域名被他扣了，你要想用啊啊。这个时候就是坐地起价的时候了，他想要多少就要多少，啊，所以这域名的话，你如果长期用，尽量不要让它到期，提前续啊，提前续，万一过期了，你再弄回来就麻烦了。这1500，说实话，够这个域名买多少个呢？至少能买，以当时的价格，应该能买300个这样的域名，应该能买300个这样的域名，因为这个域名当时买的时候只有几块钱，5块钱都不到，2-3块钱。啊，你现在要1500，这抢啊，这是啊，啊，这个是问题，注意一下啊，以后如果有自己的域名的话，千万不要让它过期了啊，过期就麻烦了。买完以后，然后